我叫 Oliver， 我弟弟，我是 Sray， 我叫 Eden， 我是来自墨西哥的 Shark， 我的中文名字叫小福，你们也可以叫我明晶。我来自美国 West Virginia。 妈妈告诉我，中国的小朋友们因为病毒现在只能天天待在家里，希望像塞南可以造电火炬，这个美丽的国家会渡过难关。中国加油，武汉加油，中国加油，武汉加油，中国加油，武汉加油，中国加油。